不死狗烹可以算是中国古代帝王的优良传统，哪怕有汉高祖、曹操、赵匡胤等人珠玉在前，朱元璋也凭借几乎把功臣赶尽杀绝的战绩后来居上。可惜朱元璋费尽心机，千算万算，自以为万无一失，结果还是漏了一个人。最终也正是因为这个人，导致明朝江山易主。朱元璋去世后，朱允炆登基，开始大肆削藩，要把自己的叔叔们赶尽杀绝。燕王朱棣当然不甘心坐以待毙，起兵发动了靖难之役。但是朱棣手下的兵力太少，完全不够对抗建文帝的政府军。正当朱棣一筹莫展的时候，一个人带着10万大军来投奔朱棣。朱元璋自以为将所有可能威胁皇孙皇位的大臣都清除了，但却算漏了这个人，他就是陈亨。陈亨何许人也？又是怎么逃过朱元璋的血雨腥风的呢？为什么又在关键时刻选择了朱棣？陈亨其实也是和朱元璋最早打天下的一批人，只是和汤和、徐达、常遇春这些元勋相比，显得默默无闻。陈亨是安徽寿县人，虽然发迹较早，但整体上属于大器晚成的人物。当年明太祖朱元璋起兵豪梁，陈亨便是元朝驻守扬州的万户之一。明史中只说陈亨从太祖于豪，但关于这位元朝的万户为何会到亳州投奔朱元璋，目前有2种说法。一种是说陈亨当时得罪了元朝的权贵，因而被剥夺官职，恰巧朱元璋在亳州起兵，陈亨便加入了朱元璋的义军，从此反抗元朝。而另一种说法则完全相反，说是元朝末年，义军元帅张明建攻打扬州，元朝守将兵败逃跑，陈亨等人群龙无首，才去亳州投奔朱元璋。不管是这2者中的哪一种，都可以看出陈亨是主动投奔朱元璋的，而不是被俘的降将。在当时的乱世中，陈亨能够在众多枭雄中选择初露头角的朱元璋，这足以说明他有识人之明。陈亨到亳州投奔朱元璋后，被朱元璋任命为铁甲长，不久后擢升为千户。从元朝的万户到朱元璋麾下的千户，陈亨显然没有特别受重用。不仅如此，在朱元璋和陈友谅、张士诚、方国珍、陈友定争夺地盘的时候，陈亨似乎也没有立过战功。直到朱元璋称帝的前1年，陈亨终于证明了自己。当年朱元璋在灭掉张士诚后，命徐达、常遇春2人出兵北伐元朝，大军一路北上，直逼山东。徐达在拿下东昌后，将这座城池交给陈亨来驻守。结果徐达前脚刚走，东昌就迎来了数万元军的反攻。当时的东昌位于明军北伐的咽喉之处，若东昌失守，明军势必会被截成2段。陈亨麾下的兵马并不多，他一方面固守，另一方面出骑兵诱敌深入，打败了元军。正是因为这一战，陈亨得到了徐达的重视。洪武2年，徐达在大同打败王保保。王保保逃走后，徐达考虑到大同乃是明军收复秦晋的支点，便召来陈亨，命他来镇守大同。朱元璋对功臣发动大清洗的时候，陈亨就在外镇守，也就这样被朱元璋看漏过去了。陈亨因为守城有功，后来被升迁为燕山左卫指挥佥事。他数次随大军出塞，最后担任北平都指挥使。陈亨从燕山到北平，巧了，正好是朱棣的邻居，再加上陈亨是受到徐达赏识才得以重用，而徐达又是朱棣的岳父，因而陈亨与朱棣的情谊顺理成章。朱允炆登基后，陈亨就被一纸调令换了岗，去了大宁卫。陈亨的这个调令是有深刻的历史背景的，因为朱棣一直是朱允炆削藩的头号对象，后者刚登基不久，就开始着手布局，把亲信调往北平，以对付朱棣。建文元年，朱允炆调张炳仁北平布政使，调谢贵、张信2人担任北平都指挥使，而原来的北平都指挥使正是陈亨。这就意味着陈亨要为谢贵、张信2人让位。说白了，朱允炆不信任陈亨，更加信任谢贵和张信。事实证明，陈亨对朱允炆而言不可信，另外2人也未必可信。陈亨被调到了大宁卫，归大宁指挥使卜万领导，后者在大宁扎根多年，资历颇深。建文元年7月，建文帝下密旨给张炳、谢贵、张信3人，命他们设计捉拿燕王朱棣。结果张信直接跳反，把消息透露给了朱棣。朱棣为了自保，
不得不设计伏杀张炳、谢贵，然后宣布起兵靖难。至此，靖难之役爆发。朱棣苦于手中兵力不足，决定问自己的弟弟宁王朱权借兵，于是率主力前往大宁。大宁在内蒙古宁城，位于北平城的东北，属于北平的大后方。朱棣之所以看上了大宁，一方面是借兵，另一方面是要清扫后方的障碍，为南下做准备。当时大宁主要有2个方面的兵马，第一是宁王朱权的朵颜三卫，第二是朝廷设置在那里的大宁行都司，约10余万兵马。前者属于藩王的势力，后者是朝廷的军队。《明史·陈亨传》记载，朱棣起兵后，大宁指挥卜万带领陈亨、刘桢2人奉朝廷之命，全力阻击朱棣，在松亭关两军对峙。此时，李景隆正在全力围攻北平城，朱棣则被卜万拖住，情况不容乐观。而在松亭关的陈亨也有些惴惴不安，他和燕王朱棣是旧识，本就不愿意和燕王为敌。再加上朱允炆不信任自己，把自己调离北平，这让陈亨产生了倒戈的心理。但是卜万手握重兵，又智勇双全，陈亨想投降燕王，但惧怕卜万而不敢公开表明态度。这时，朱棣用了一个阴谋。朱棣写了一封信，在信中把卜万夸赞一番，然后把陈亨骂得一无是处。朱棣召来2个俘虏，厚赏其中一个，并让他把信带回去给卜万。这一幕故意让另一个俘虏看到。等着2个俘虏被放回去，第2个俘虏立即向陈亨和刘桢告发卜万私通燕王。陈亨见机会来了，立即鼓动刘桢一起把卜万抄家下狱，夺了卜万的兵权，并且禀告朝廷。得到卜万的兵权后，陈亨趁刘桢不备，偷袭了后者的大营，然后率领大宁卫的近10万兵马归降了朱棣。朱棣本来只想除掉卜万，没想到竟然买1送1，有这么大的惊喜。随后，朱棣带着陈亨的兵马迅速控制了大宁，用苦肉计挟持朱权，将朱权的朵颜三卫也纳入麾下。至此，朱棣终于有了和南军对抗的本钱，其中的关键人物就是陈亨。而陈亨归燕之后，也展现了他骁勇的一面。当时，朱棣命大将张玉、朱能和陈亨3人为先锋，分左中右3路杀入李景隆的军中，另一位战将邱福为后援。这4个人是后来的靖难4公爵，因为靖难之功才被朱棣封为公爵。要知道，当时陈亨已经67岁，他能和张玉、朱能并驾齐驱，担当先锋，并将李景隆打得溃不成军，可见陈亨之勇。不过，陈亨虽勇猛，毕竟宝刀已老。第2年，李景隆在白沟河和燕军再战的时候，陈亨受了重伤。白河沟之战，朱棣一方胜得很险，可以说是惨胜。陈亨则伤得很重，差点就死了。但是随后的济南之战，陈亨又带着伤披挂上阵。这一战，陈亨又遭遇平安，并再次被平安所伤，血流成河，难以卸甲。朱棣不得不命人将陈亨抬回了北平养伤。等朱棣从济南撤兵归来，亲自到陈亨府上前去慰问时，陈亨已经口不能言。当年10月，陈亨在家中去世，享年68岁。陈亨去世后，朱棣十分伤心，他亲自写了祭文，当着3军将士的面祭奠他。2年后，朱棣登基，追封陈亨为金国公，为列靖难4公爵之一。朱棣死后，明仁宗朱高炽将张玉、陈亨2人配享太庙。从靖难之役的全过程来看，陈亨的军功并没有张玉、邱福、朱能多，但是朱棣仍封他为公爵，根本原因还是陈亨当年的归降对朱棣来说意义太大。若没有陈亨，朱棣便得不到大宁兵马，没有大宁兵马和朵颜三卫，朱棣就没有夺天下的资本。有陈亨这等忠勇之臣相助，实乃朱棣之幸。而朱棣之幸，未尝不是陈亨之福。虽然陈亨没有亲眼看到朱棣攻入南京城，但他的选择却为自己家族谋来了10代富贵。陈亨之后，他的子孙也世代为国尽忠，屡受朝廷重用，直至明朝灭亡。